生气，无生就无来个是生，都无来是数，安尼叫做无生。那因为咧，你要达到无来生死啊，你袂使有生命，你袂使有固定思想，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这四相并非相连。那你今天咱们讲就是进入了阿罗汉，就是呐会结婚。啊，因为咱个修道就是讲对三界入道，三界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当然入道就是天道、阴道、阿修罗道、罗鬼道、地狱道，这分做三界。那三界的入道，因为欲界就是以这个三界来体。那伊咱今日要进入到阿罗汉，基本上来讲起，这三界一定啊，一定要断掉三界所有的物件，不可能因为因啊，要讲这大话，这肯定是一种的迄个对阿罗汉四个的内底的认定。当然，因啊，这部分的讲，时下差不多是迄个对付教相，咱讲叫88天天，甲88天的这个物件，因为你要进入阿罗汉，而且实际上的内底当中，你要对88天天开始。那88天天有分做简贴甲数贴，有分这两贴。那简贴基本上来讲起来，一定要断掉了这个十多万。那十多万这个十万个，一定要让爱断掉88天天。那来数贴有十多万阿那含，这个叫做数贴。那数贴内底当中，顾名思义。在讲伫思想上内底当中啊，修道，所以呢，这个在断掉咱的81篇帖81篇帖，所以呢，我等下应该介绍。伫安尼当中啊，咱大家进入到了所谓的这种阿罗汉，但是因为咱和他为了心中啊，因为经典会来讲切，袂使讲对，这是一个。一定有这种的物件。那当然，要把阿罗汉的88篇帖甲81篇帖的研究需要做一个这个多么清楚所以咱学校毕竟要去收集一寡相关的资料，来甲各位来做印证着阿罗汉伊的四个，就是苏多丸、苏多含、阿那含、阿罗汉的四个。那伊呢？重点就是讲这四个，呢，因为重点讲叫做四个。那四个呢，把咱给掏钱，把咱的四个的部分先来给讲一遍，咱先来读一遍一上无上分会教，一上无上分会教，是我的，注意温和，苏多环境作息量，莫因所含各法，是我的言，不了世尊，何以故？斯多丸名为应由，己无所入，不及色声香味触法，是名斯多丸。是我的为温和，是多含名作是量，莫的是多含各法，是我的言，不了世尊，何以故？是多含名为一往来，是无往来，是名是多含，是我的为温和，阿那含名作是量，莫的阿那含各法，是我的言，
我的言，恕我的言，不了谢尊，不了谢尊，可以否？可以否？是无有名名阿罗汉，是无有名阿罗汉，是无有法名阿罗汉，是无有法名阿罗汉。哦，这是咱阿罗汉啊，这个数个啦吼。那当然，伊要讲这数个啊，当然咱先来做一个开文啊，消文解义吼，啊，消文解义。那当然，伊咱拄则讲的，哦，这个做到吼，苏托完，第一。第三，旁边的花钱，花钱，花钱。那前面呢？这两个讲起来，这个阿罗汉数个，那当然，这个叫做初个，这个叫做初个，这个叫三个，这个叫四个，啊，数个，一个中个，一个等。那伊哋当然，这个疏托环，这个环咱知影，伊这个疏托环，这个业力，应该是叫做业力，哦，这个是业吼，咱随心个消融吼。业力我伊疏托它个吼，疏托的言不了谢的，这个疏托环，就是讲，伊这是一个翻译，印度翻译吼。印度语这个翻译，或者咧中国这个译流，哦，啊伊初个译流，叫做译流，叫做圣人之流，哦，伊已经离阿罗汉个初个位已经达圣人啊，迄个流利流泪的，但是虽是伊到圣人的流泪，但是伊不及色声香味触法。色声香味触法，伊定爱强调，所以那四名说法。那伊为着要解释着这咱阿罗汉的四个啦，咱何况呢用着当然这方面讲的这个多面解释。第二方面呢，咱何况用着一个解释，咱帮伊大家做一个报告。比较较清楚吼。那当然，伊伫咧话就讲，日英语实数可执别道，再经历经历欲界色界，不色界当不出来。就是日经咱的我即别道，因为咱阿罗汉伊是咧讲四谛法，四谛法伊就叫做可即别道，这是阿罗汉的四个吼，咱知影。你几分？伊讲12因缘法，菩提、菩萨，伊讲叫做道法，道应该咱拢知影。但是这个讲法的阿罗汉的四个一切，伊无离开了这可即别道这四谛法。那这四谛再经由色，再经由色，再经由欲界、色界、无色界，
再经由这三界，这三界来讲到火、酒、烈，都这个四。那当然，伊欲界、色界，欲界、色界、无色界，这个部分来当中来分别见解有别种，所以呢，咱们破执灭道这四谛法，这四谛法，在经历欲界、色界、无色界这四界来甲算起来，要怎算呢？因为咱知影，这个习数，的内底当中就我讲起来这个习数的内底当中有啥物件？当然有五理数，有五理数，有五顿数，五理数。当然，这个和咱学，这个叫做家己叫做习数，因为咱学者。因为四谛法、四谛各一别道，加上欲界、色界、无色界，因过于咱的习数三界四谛法，因为精减不动，成为80数。那习数呢？这个习数这个经历三界，就咱直接讲的，配合四谛法，有精甲减，有精甲减增减但是之前咱来详情来解说了只是习数不足，减精减精23，所以习数当中有7数、8数，如此配合起来才变成数。所以为欲界好有习数啦欲界好习数，咱讲五理数。五理数叫做五顿条，五顿数这合起叫做习数。但是咱内底来做一个计算，所以加起来80数，咱等下做一个图。为欲界好有习数，咱伫欲界中这习数拢总不走。欲界中的习数就是讲啥物件？对咱等下这个部面的当中，咱就讲出来。这叫做五顿数，堪亲戚万宜，这叫做五顿数。五理数呢，就是咧甲你讲心见，来边见，来写见，来见初见，来界定初见。因为这个图表走面，是我去点名考试收袂使会惊咧无这一个图面咱我有一个图面出来，这做copy起来，这图面叫走。那当然，这个是堪亲戚万，这是微数撇啦微数撇但是当中呢，变数写点、边点、变数点、界定初点，这个微撇啦一个叫做数撇，一个叫做微撇。那数撇的当中就能够叫做堪亲戚，所以因为伊这个叫做五星体撇，堪亲戚叫做五星体撇，什么叫做五星体撇？就是讲，因为这个堪亲戚都将以咱法式的另外来讲，叫做具身起，具身在起，咱有个定在变这个物件，叫做五星体撇啦所以你这个界定处，你分别体撇当然。事实上看到内底当中连续写件、定数件、界定数件实际的经验这物件呢，拢总是分别体验，看到的分别。所以习数五理数甲五顿数，伊分做数撇以事实的体验，甲有其他呢，理咱数理的体验，数理的体验就是心理的部分。但是你事实的去，这个理事实的内底当中，就是讲，咱面对着事内底，接着事内底，迄个物件撞出来安尼对。所以呢，咱今日就这个图，分做咱有习数。那下底当中呢，咱都有一个图，甲咱做一个参考这个图的定义，是安尼甲解说。
材内底当中有叫做土地，有叫做植地，有叫做灭地，有叫做道地，但是爱做注意哦。你这若要听老师听，伊是听无，因为这里佛教内底当中，这是一个足重要的物件。但是你若无认真听，你若有注意听，你这物件唔知你讲啥物件，所以你是要注意。所以玉界给到来的科技别道，伊有分做合作的当中，伊有分做这个30支。所以呢，科技就是啦，十数内底当中啊，拢总不强，二科内底拢不强，就是讲咱这个五理数啊，五理啊，叫做啦新建。新建、边建、写建、啊来呐，新，啊来，这件咱话话者吼，叫边建、写建、建筑建，建筑建。建筑建，盖建筑建盖建筑建，这是人啊，我哋说，我哋说呢，盖建盖建筑建吼，盖建筑建吼，建筑建好了，盖建好了吼。盖好了吼，就是新建、边建、写建，啊来建筑建，啊来盖建筑建，这个叫做这个叫五理数。五理数呢，伊就讲叫做夯、清、漆、斑、移，这个叫做五理数了吼。那伊哋当中呢，咱去理查的时候，这个部分，你讲，这个地图就是来讲，因为咱是苏罗汉，你苏罗第一个苏罗汉，因为一直在管88篇。88篇经，你说多少88篇经你定来讲，这个数多少88篇经定来讲，就是咧讲玉界伊有科技别道，那科技别道当中呢，伊这10项，这个10项，这个10项，这个10项这10项。那10项内底当中呢，伊集体，伊玉界有扩展嘛，这个内底当中呢，伊已经除了新建、边建、盖建筑建，伊这除了3项起来，这10项加这个7，伊咱集7灭7，集就是讲伊有集到了，拄起着新建、边建、盖建筑建了后，伊集住这物件，但是做物件当中叫灭地了后，佮灭7，灭7本来佮灭这后面这7种，因为拄起新建、边建、盖建筑建，这个灭掉，敢若7，7加7偌济？14，当然14，14加10偌济？24，24了当中呢，伊是道地伊有8，科技别道嘛道地伊有8就是咱除了新建甲边建，因为伊有那呢，这个新建甲边建，道地内底当中这2种已经无去啊，所以变成伊有某类数的夯新漆万义，甲来写建，建筑建、盖建筑建。这变成做加决定，
分是啊，这个部分是玉界上咧讲的。那你色界呢？哦，微离理上啊，色界是讲伊离玉界得起，伊色界有分做四谛，哦，有四谛四谛，无色界有做四谛，即境界较悬起啊。因为色界当中呢，伊苦地，伊有苦即别道，伊苦地伊色界甲无色界，迄个亲，即个亲分的亲，哦，即个亲分的亲啊，吼。因为一经的当中呢，伊心上经嘛，伊心上经嘛，吼，我们那种叫做迄个思想发展。那伊这个亲已经断去了后，当中呢，伊苦地不了亲，集地佫不了亲，别地佫不了亲，道地佫不了亲，所以变成了呢，变成伊本来这个欲界当中的苦地就差对不对？但是